妮妮，今天是安装空调的日子，弟弟比我先下班。我回来的时候，师傅已经把空调都拆出来了。空调没得问题哈，质量检查。只有排气口。要现在拆了包装是没得问题，装好要点试剂的。哦，好的。反正一般情况上哈很少，一般情况没问题。好。师傅已经开始安装了，这是高空作业呀，大家都要平平安安的。昨天就有小伙伴提醒我抽真空要注意一下，我看了一下2个房间抽真空都超过了15分钟。老师你太客气了，我都可以自己做的。我大概跟那个黑色装好。拿起，没得事，拿起。哎，那个天儿热，哈儿你工作完了都可以喝一会儿。对不，谢谢。啊？你看那是啥子？哪个啊？那个呀。我靠，可以。怎么样？2块得很。哎呀，那还好。没得事，开心嘛，那个电费我来给你了。啷个要你拿电费哟？空调安起来都是好事儿，2块钱吃饭热都可以在那哈儿吃。我还把它晾洗。他这里人呢？我没有让你看人哦，是看你那个空调啊。可以，那这个可以。今天来的吗？今天我们下班的时候他来安的。钱够不啊？钱够啊。好。很好嘛，你3个嘛哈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好。空调安装好了，今天晚上可以睡一个完整的觉了，可以盖被子睡觉的那种，特别幸福。今天那个绿豆应该塌了很大噻。你今天啷个会弄得到啊？我坐那个同事的车，今天没有坐公交车。我还以为在大飞会。No， 打车好奢侈啊！我宁愿走40分钟的路，坐公交车也不愿意打车，除非下大暴雨。我希望有点钱悬在嘴里，不想拿来打车。你走路，骑个公交，然后减掉的费，然后减掉的费哈，然后用那个钱去买了吃的，再吃的又吃的去，它不就等于一个死循环吗？但是人生不只有减肥这一件事情啊，还有享受美食。对的。超级热是不是？热是真的热。感谢。你晓得我要干啥子啊？我也要。空调开起不缺别不缺的。好2块哦啊，2块不？2块。这生活也太幸福了吧！比我上班要幸福。上班没得空调是不是？上班我那个胯子就变成健身椅了。那都回家了，好好享受幸福。不会。在重庆你找到了，兄弟们好，重庆做事都找不到你。招聘软件聊到的计划跟你说过去，且在手机支付实现开发决定，朋友们，好凉快啊！幸福感真的不止提升了一点点。发明空调的真伟大，发明母亲的也很伟大。朋友们，下期见，拜拜，拜拜。